快闪镜头搭配音效之后，为什么要加入一个 whoosh 来收尾？欢迎来到今天的每日一镜，这是每日一镜的第489期。我们直接看这里啊，这里是一共有9个镜头组成的快切镜头之后呢，然后一个稳定的固定镜头的一个男士的背影。其实我们慢放看这9个快切镜头呢，就是跑步和列车这2个场景的镜头呢，把它切碎穿插剪辑到一起。看这地方是跑步，然后这个地方是列车，然后又是跑步啊，把它穿插剪辑在一起。这就我们又学到一个技巧，就是快切镜头，我们可以把2个场景或者3个场景把它揉碎，然后穿插啊1、2、3、1、2、3这样子去展现，也能做出一段不错的快切镜头。音效这个地方呢，我搭配了2个音效，一个就是高铁快速驶过，然后就是在快切镜头那个文件夹里面有一个穿梭连续whoosh啊，但是让快切镜头结束末尾啊静止下来的时候呢，我给它搭配了一个质感的whoosh啊，这个地方就是今天我们要学习的重点音效。在快切镜头之后呢，我们要搭配一个whoosh音效来给它收尾，就会很好的进行一个转场和衔接，由快到近的这么一个转换。而这个whoosh的作用呢，其实就是强调一下快切的结束，然后凸显一下后面这个静止画面的开始。这个质感whoosh呢，我是在咱们的音效库1号转场过渡结尾这个3号重击whoosh里面，我选了一个17号啊质感whoosh，我觉得用在这里面非常不错。如果我们把这个whoosh去掉，我们听一下这段啊，是不是在末尾的时候总是觉得少了那么一点点东西？如果我们把它加上的话，效果呢就明显不一样。OK， 那这个短片的详细的拉片讲解和音效设计思路呢，我已经更新进了我们的音效课程里面。同时呢，把工程文件也准备好了，大家可以直接拿去在 PR、Final Cut 或者是达芬奇里面都可以使用。那我的这套音效课程呢，一直在不断的更新，但是价格不变。OK， 我们下期见。